鼠只好站出来说：“你们都别吵了，这里有一个硬币，我把它往上丢。如果是人头在上面，就由老虎来当；如果是10人在上面，就由狮子来当。这样可以吗？”狮子、老虎一起说：“好啊，好啊，就这么办吧。”松鼠将硬币用力往上一丢，这时老鹰飞了过来，大声地说：“等一下，森林之王应该是我，因为我飞得又高又远，可以看到所有动物的状况啊！”霸气的狮子，凶猛的会飞翔的老鹰，大家都有足够的理由想当森林之王。松鼠只好再替他们想想办法了。松鼠说：“不是啊，你们来猜拳呢，赢的人就当森林之王，这样可以吗？”大家都赞成，于是他们剪刀石头布。这时，年长的大象慢慢的走过来说：“等一下，想要管理动物，必须要有智慧。我最年老也最聪明，所以应该由我当森林之王。”狮子、老虎、老鹰、大象，大家都有足够理由想当森林之王。松鼠只好代替他们想想办法了。松鼠说：“我们应该用投票的方式选出森林之王，这样比较公平。请森林所有动物都来投票，获得最多票数的动物就能担任森林之王。”对，这个主意真不错。于是松鼠把大家叫来，每个人都有一票，写在纸上，折起来，然后丢进箱子里。投票的结果出炉了。结果，最高票数的人是松鼠。狮子、老虎、老鹰、大象，大家都吓一跳。么可能啊！松鼠根本就没有力气呀，对面体型也很小，松鼠又不会飞，而且它太年轻了啦。这时，有不同的声音出现了。我们需要松鼠，一个能听大家想法的森林之王。对呀，每次发生困难的时候，松鼠总是第一个出现，帮忙解决问题。由松鼠担任森林之王最适合了。松鼠虽然体型小，力气也不大，但是是一位会帮大家解决事情、听大家想法的森林之王。班长也不是要选长得帅、体型大或是功课好的，而是经由全班同学投票选出能听同学意见，帮助同学解决问题，协助老师的小帮手，这样才是团体生活选出领导者最公平的方式。那你觉得你现在可以当班长了吗？应该可以吧。我们的故事说完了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。2个人的组合，谁才是森林之王？